Hello， 雙子座的朋友們，大家好，我是 Jane。今天這個影片是要給雙子座的朋友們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啊。那我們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呢，沒有任何時間上面的限制，所以如果你不是在我們首播看到這一則影片的話呢，我會建議你就是以當下的月份或前後推敲1個月的時間，通通都可以。影片下方資訊欄有詳細的影片使用說明。那當然呢，我也相信什麼時候看見就是最適合你的時間哈，所以你也不用拘泥這個時間，享受這個訊息要帶給你的內容就可以了。OK 哈。好，那我們今天呢，一樣在開場同時，按照老規矩，會有12星座的開場訊息提供給大家作為生活小貼士的參考。OK，首先呢，我第一個，我不知道為什麼哈，我其實在剛剛準備要開錄之前的雙子座的朋友們哈，我就已經在預備你的能量場，就是感覺有一個很像鈴鐺哈，就是我不知道那應該是鈴鐺的聲音哈，就是有那種叮叮叮的聲音。我不知道是不是最近剛好你買了一些什麼可愛小吊飾，然後它可能上面有配一個鈴鐺哈，或者是比如說最近你可能幫你們家可愛小寵物哈換了一個可愛的，比如說項圈啊，上面有一個小鈴鐺哈。那也有可能就是最近你買的一些這個因為它範圍有點廣，因為我看到就是一個鈴鐺樣子，而且我很清楚有聽到鈴鐺的聲音，所以這個可能麻煩有對應到的朋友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一下，你最近到底生活哪些生活哪些方面出現了這個鈴鐺的聲音，還是你回去上課開始有這個下課鐘響好，這可能也是一個意象哦，有可能你最近可能去讀什麼 EMBA 啊，回到校園啊哈，這個鈴鐺也是蠻像的哈。也有一些人有可能你們在這個月結婚了哈，所以會有那個婚禮會有那個鐘聲響起的那個聲音。OK 哈，好，那第二個要給雙子座的朋友們呢的訊息哈，這個訊息有點像是你最近很適合天青石 ，OK 哈，所以如果剛好你身邊呢有一些天青石的什麼水晶手串啊，或者是原石的礦石啊，通通都可以哈，蠻適合在這個月拿出來做一個佩戴哈，或者是做一個裝飾 ，OK 好。那第三個呢，要給雙子座的朋友們的開場訊息是，我感覺這個能量場有一點像。等我一下哈，你最近可能很喜歡買條紋的東西哈，比如說最近你穿的襯衫可能是藍白條紋吶，哈，或最近你背的什麼托特包可能是黑白條紋吶，哈，因為我看到一個黑白的托特包哈，然後也有可能最近你可能家裡的一些裝飾品或壁紙啦等等之類，都是跟這種條紋類似有關。那也有可能最近買的筆記本啊，可能呢它的封面或它的狀況就是條紋型的 ，OK 哈。然後這一張牌卡還給我看到不是這張牌卡，這個意象啊，對不起，要解牌可能解到走火入魔哈，這個圖案哈，還讓我看到一個紅怎麼講？那算是很像工業風的一個裝潢哈，我不知道為什麼會突然跳出這個訊息，很像紅磚瓦或者是工業風那種黑色那種比較有那種質感的那種裝潢哈，好像也會出現，所以非常有可能你最近可能會有這些條紋的東西出現，也有可能這些工業風的，比如說你去一些這種餐廳啊，它的裝潢就是走這種路線哈，或者是最近剛好你可能去一些老街哈，可能會看到一些紅磚瓦，然後旁邊上面還有一些藤蔓的這種畫面 ，OK 哈，好，那以上這個就是要給雙子座這次的開場訊息，我們就準備進入到這次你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首先呢，這個月份你的挑戰牌卡是寶劍1，這3種能量牌卡分別是過去、現在、未來的能量場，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會引來事件是這張牌卡 ，OK 哈。好，那我們就一起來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麼訊息，希望透過傳訊者我來告訴你哈。那請雙子座的朋友們給我一點時間，讓我去感受你能量場上面的呈現跟細節哦。好，請稍後哦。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非常歡迎大家來到我的頻道收看我的影片。為了提供給大家更多豐富精彩的內容，在今年我成立了思維手術室社群，想要邀請你一起來靈活運用媽媽生給我們的大腦。那在社群裡，我將會帶領大家一起練習思維改寫，並且提升自我認知，讓你在面對生活當中的挑戰有更強大的底氣以及過人的應變能力。只要點擊影片下方的資訊欄，就會看到思維手術室的社群連結以及入群步驟的說明影片。那接下來就讓我們一起來看今天精彩的影片內容吧。OK， 好，我覺得雙子座的朋友們，你這個月份可能要去承認，就是有一件事情已經結束了。OK 哈，那這個結束呢，可以是人，可以是事，可以是物。新來的朋友，你要靈活運用媽媽生給我們的大腦哈，這是我們這個平台的 slogan。OK 哈，就是呢，我們盡可能把這些訊息呢，為我們的幫助帶來最大化。OK 哈，所以呢，你可以自行套用在你目前所對應到的生活狀況當中。我會盡可能舉例或詳細說明，讓你們能夠了解，好嗎？如果你是新來的朋友哈，好來，首先呢，在過去能量場當中，你抽到是權杖2、聖杯10跟一個愚人牌卡。我個人會感覺，為什麼我會說哈，你這個月應該是很確切的，就是結束了一個
東西 ，OK？ 原因是因為呢，這個聖杯10的這個狀態通常就是我們這種情緒最大的滿足感。可是呢，這邊有一個0號牌，象徵你說這個東西它已經結束了，因為它在一個交叉路口的過程當中，你可能做出了一個新的方向跟一個新的選擇 ，OK？ 但是我必須要跟雙子座的朋友們講哈，這個選擇不一定是那種我終於結束了這個孽緣，我好快樂哈，也有可能某部分雙子座的朋友們是在做一個很困難、情緒上面很困難的一個決定，比如說為了要能夠有更好的深造的機會哈，我必須要離開我的家人，我可能要到遠處去發展。OK 哈，所以為了要滿足這個東西，我必須要有一個新的開始，所以我做出一個選擇，但這可能是跟我情緒上面必須要有所割捨的選擇。那但是某部分人，你的確就像我剛剛講的，可能結束了一個孽緣哈，離開了一個臭東家哈，所以呢，你去了一個新的地方，有一個新的造化。OK， 所以這個呢，大概會分2派左右的這個雙子座的朋友們，你自己要稍微去對應一下你的狀況是什麼，好吧 ？OK 哈，所以呢，我個人會感覺呢，這個狀況哈，在過去的能量場，應該說這個情境就是我剛剛講的那2派的狀態呢。在某部分的這個雙子座的朋友們哈，你心裡大概已經有一個底，就是比如說公司已經通知你了，我們覺得呢你很適合去國外派遣哈，所以這件事情可能已經發生，他可能要離開你的家人，但是也會有一個新的開始，所以你可能正在做這個決定 ，OK 哈。那呢另外一派的就是說呢，你為了要有一個更好的這個情緒滿足，所以你希望有一個新的開始，所以你想要做一個決定 ，OK。來到這裡呢，這是一個權杖3，然後呢這是一個吊人牌卡，這是一個聖杯國王 ，OK 哈。那這個權杖2走到權杖3。象徵的就是這件事情推動了，我們往前走，往後走了。所以即使呢這件事情我暫時不知道會發生什麼事，就是這個吊人牌卡的意思，就是我不知道會發生什麼事情。但是如果這件事情能夠為我帶來一個情緒更大的滿足，或者是能夠為我帶來一個更穩固的情緒狀態，那我可能會考慮這麼做。為什麼呢？權杖2走到權杖3，就像我講的，它是推進。即使我看不見前方的路，這個聖杯10往後走，走到這個聖杯國王，就是說我相信我做出這個決定是為了能夠達到我的情感滿足最大化。OK， 所以呢，在這裡你的挑戰牌卡是一個寶劍1，所以我才會說你的這個決定跟結束不是一定是輕鬆的結束 ，OK， 也有可能是一個難以做決定的結束。OK， 所以這個寶劍1要不要劃分這個新的開始是由你來決定，所以這個就是你這個月份的挑戰牌卡。OK 哈，那來到未來這個能量場，你抽到的是錢幣10跟錢幣9，還有寶劍10。OK 哈，這也是為什麼我會說呢，這個月這個結束哈，這個決定一定會來的，因為你看哦，這個錢幣10哈是在一個這個冰天雪地的過程當中，你恢復到自己一個人的狀態，這個寶劍10終於結束了這個夕陽西下。所以象徵的意思說，在過去可能不滿足的，或者是你必須要切割的，你必須要勇敢做出決定的，這個甚至可能不是一個簡單的決定的，都會在這個月份的過程當中去完成它。然後呢，這邊呢，我不知道為什麼我聽到一個非常特殊、一個小眾的這個訊息哈，那這個我可能要把它講出來。那其他的朋友，你可以截取這個故事裡面對你有幫助的。我覺得有某部分的人哈，你們不管是在工作或者是感情上，有可能這個人雖然你可能很愛他，但是可能有一些狀況跟因素，你們不得不分開或不得不離開這個工作。OK 哈，但是離開是為了一個更好的將來。例如說，離開我的原生家庭我要去一個更好的地方深造。離開這段關係，其實對你我彼此都好，因為我們就是知道我們不適合，或者是離開這個工作。OK 哈，我知道我可能在這邊已經付出很多，但是如果我離開，或許我可以去追求一個我更想要的這個生涯的這個發展。OK， 所以我才會跟你說，這個錢幣9的狀態出來之後，會導致於我剛剛講的這些狀況呢，是為了更好而做的決定，但是它不是簡單的決定哦。OK 哈，所以來到未來，你目前看不到可能會迎來的事件，就是你看哦，這個人好像從這個墳墓當中把這個人拯救出來，後面有很多僵屍，意思就是說呢，在做完這個決定，這個東西結束之後 ，OK 哈，我個人會感覺某部分的雙子座的朋友們，你會這邊分幾派的能量。第一個，你會有一陣子過得比較像行屍走肉，因為你這個切割是。你不是不愛這個人，不是不愛這個工作，不是不愛這個狀況而進行的一個切割，但是你會扶着你自己走出這個場合，就是說在這樣傷心難過的狀況當中，它需要有一點時間去癒合。OK 哈，所以這個可能為什麼會說呢？它會結束，但是它不是一個簡單的結束哈。我覺得大概有60-70%的人是這樣，30-40%吧哈，大概是離開一個比較不適合的結束，所以其實是好的。OK 哈，好，那接下來我們就要來準備抽出這個宇宙的驗證牌卡了哈。那宇宙驗證牌卡呢？你看哦，這就是為什麼會跟你講，這不是一個簡單的結束的。有些人你們是帶着心痛在做決定的。OK 哈，好，行，我們來看你就知道了哈。還有一張牌卡。
所以嘛，有些時候我就是覺得說哈，宇宙驗證牌卡真的很有它存在的必要。OK 哈，原因是因為你來看呢，過去的能量場當中哈，這邊是一個聖杯4，這邊是一個權杖7，這邊是一個塔牌哈。我剛剛有講了，在過去狀況當中，為了可能這件事情更好，你我都好，或者是我可能有更好的未來，我必須要去這麼做。所以這個塔牌的事件是你已經知道了。我剛剛有跟你講了，這事情應該是大部分的雙子座們70-80%人都會知道了。OK， 那這個機會可能會來了，或者是這個必須要能夠去做出決定的時間會來了。OK 好，你也很想要去捍衛你想要的這個狀況，但是重點是這個事件的發生哈，就是這個聖杯定進來了，讓你原本這個聖杯3可能合作很開心，或者是很順利的狀況，這個很順利成功的這個狀況開始去被抵制了，因為這個人是在抵制這個東西嘛，所以呢，來到這裡呢，這邊是一個聖杯4的加上一個寶劍10，好，你這個寶劍10是前後驗證的，我有說這個權杖3在這裡，它開始推動了。OK 哈，推動的意思就是說呢，這個權杖7加權杖3象徵的就是權杖10。權杖10呢，其實說實在的，來到這個現階段的能量場呢，是很難做決定，但是不得不做的決定。OK 好，所以這個機會讓你去看見，原來這些事情哈，對不起，他們說我還沒解釋完。原來這件事情，你看到這邊寫的是 everything is fine，就是說這個事件，這個聖杯遞進來的時候，所有的事情都會因他想要的方式而發生。這邊我要稍微解釋一個東西，這邊有一個很強大的能量場進來哈，雙子座們，你要聽我說明一下。有些人你們需要療癒的，更適合聽這一段哈。有些時候我們生命當中哈，就是像這個寶劍10一樣，有些時候我們生命當中有一些東西我們不得不放手，唯有當我們透過放手之後，我們才會學習什麼叫做不執着。OK， 當我們學會不執着的時候，我們才會了解什麼叫做臣服。意思就是說，這一份臣服會讓深建在其中的所有人事物擁有一個更美好的未來。所以你的放手，你的不執着，並不代表說你這個人不在乎哈。注意看哦，我現在全身起雞皮疙瘩哈，就是這一股很強大的能量。我告訴你，我現在連臉上都是雞皮疙瘩，整個全身都是麻的。所以這看似真的很難過，真的很難受，但是不得不 OK。所以來到未来這個能量場，你抽到的是寶劍3跟聖杯5。哦，我的天哪，我頭皮麻到全身上下。OK， 這個我剛剛有跟你講了，這個聖杯3倒下了。我剛剛有講嘛，一開始我們這個聖杯3是立起來的，這個聖杯3倒下了，因為我們可能有彼此更適合的未來。或者是未來這個選項更適合我，但是這是一個心痛的決定。我剛剛有講了，我在上一副牌卡在解釋就跟你講了，我用詞很重要的原因就是這是一個心痛的決定，這個是宇宙要來我跟你驗證，就是我知道你現在可能不好受，雙子座的朋友們，但是這個是必須要能夠去做的改變。所以在這個過程當中，這張牌卡叫權杖9，他們希望你能夠放下你的防備，放下你不願意改變，放下你覺得說我想再堅持。OK， 因為有些時候命運的推動是為了讓牽涉在其中的人有一個更好的未來，或者是你們可以看到你們能夠有一個更好的改變，好吧 ？OK 好，那接下來我們最後要來抽出一張，就是天使跟宇宙要來補充訊息，好不好 ？OK 好，我們來看一下啊哈。好的，我剛剛說不好意思，我剛剛停頓了一下，原因是因為我剛剛傳遞那個能量很強大，我現在整個人都還在麻哈。來，你看這張牌卡我沒有翻過去哈，你看這個人在這邊眼睛打開，但是他在落淚，可是這邊有一個玫瑰花跟一個蝴蝶，象徵的就是我是親眼流着眼淚，看到我所愛的一切蛻變成一個更好的樣子，而且這是3隻蝴蝶。所以我才會跟你說，我為什麼要傳遞剛剛這個3個聖杯這個訊息哈，就是說這是為了讓身在其中所有的人都得到更好的結果。所以這張牌卡就是要叫你重新去做一個反思。OK 哈，他們說呢，你能夠去給 each other some space at the moment。你看吧，這就是我剛剛講的放手。不要執着，相信並擁有信心。接下來你看嘛，哇 ，Oh my God， 我天哪，你看我雞皮疙瘩起來了。OK 好，你看哦 ，Trust and have faith that all will work out for the best， 對吧？我剛剛有講了，這個為什麼剛剛宇宙要告訴我傳遞了這個很強大的訊息？我現在頭又開始麻了，我跟這個能量場連接之後又開始麻了。這就是為什麼我要告訴你，有些時候有一些事情的安排，身為人類的我們是無法理解的。但是我們一定要經歷這個事件之後，我們才能夠理解為什麼這件事情是這樣安排。所以我才會跟你說，牽涉在其中的人都會得利，所以你不要擔心，
但是這個過程當中，你可能會很傷心，你必須要扶過自己去通過這一場療癒，好不好？雙子座的朋友們，我必須要告訴你哦，我在傳遞你這個月份的能量場，對某部分雙子座的朋友們來講，非常非常重要。我會建議你在這個月撐不過去的時候，回來重複聽這些訊息，把這個影片存下來，你可以穿越這個未來，你可以去突破這個障礙，不要擔心。好吧 ，OK 好，那以上這個就是要給雙子座這一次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如果符合你的故事，歡迎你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好嗎？我都會去收看你們的故事的。也非常感謝雙子座的朋友們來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會喜歡。那我們就下個月再見嘍，拜拜。